你怎么穿下阶合金套啊？哎，我操！我怎么我操！哎，卡木！我操！他跟个电风扇一样的，我操！快啊，快戳屁股！你自己说，我没人说，偷袭！好死！等一下，你妈，我在跳鼠标运动。我也调鼠标运动，这黎明都快飞到天上去了。你别 Q3，你妈趁人之危是吧？你看我身上写的死字，跟你写的 Q3。哎，看你旁边的药啊！哦，我把你剑都打没了。我操！等一下，哦，我已经掌握了这个金水。我操！掌握到了金水，说是。我觉得卡木要先被针对一下。先拉开一点，我看看这个。他这个盾，卡木，你老在往后退啥呀？不是，我操！这个盾很恶心啊！等一下 ，Q3 好像你比我长，我先不打你了。盾在你们后面，我来了，我们戳他！我建议你们先把他杀了，一个勾引在前面。什么东西啊？我要把他手给拉下来了。啊！你超敢救我！我守不住，撞撇了！我错了，米洛，我要戳！哎，等一下！哎，要了，这刀砍到我的腿了！你的魔丸要碎了！你是爬着走的？哎，你该不会是流血会流死啊！这把刀你下不来了！我流血过多，完了，我要失血过多而亡了。你不要爬啊！你不要爬，你爬走没了，好了，完美胜利！什么东西啊？我靠，我这么无敌了吗？我操，他好长啊！米洛，看谁长？哎，好像比我长，我肯定比你长，我肯定比你长。你妈，你好长啊！来，卡木！我是钩子，来！耶，怎么捅不到啊？不是这玩意有点废啊！孙子，滚！挡住！你什么时候能流血流死？我操！勾住！罗伯麋鹿在你后面。米洛来了，怎么说？我们先打米洛。走。不是你们不是打吗？干嘛呀？怎么都过来了呀？没办法了，那只能又用这一招了。你这个，哇，他这个前面有那个刺啊，兄弟，他好恶心啊！没事，我们前后夹。我操，还搞夹击是吧？不是，他这个刺很恶心，过来！我来了，死了！卡木，我操！快抓他！戳！我这个垃圾武器没法！戳他头！哦，不要！戳！死了吗？怎么卡在屁股里了？你还拉？你也死！我知道你在流血，我走了，拜拜。能不能勾死你？我操！勾死你！转！完了！四血王，垃圾武器啊！哎呀，那卡木来拍我一棍，我看看你这个棍子牛不牛逼？我感觉垃圾啊！你不打我，你不打我，不打！哎，我的刀不是，对，我先试一下，我觉得这有更好人可以让我试一下。完了，你这个棍子啊！我打不到，我没伤害的，我这个。我去，能把头拍烂啊！那完了，米洛，活了，也头在头，打不到他，没伤害的。我操，这个剑怎么这么长？自己把自己玩死了！这剑好垃圾啊！我操！我们先走。不是米洛，怎么回事？小盾牌吗 ？Double kill！ 我操！你把自己脑袋削了。我想到个无敌的方案。我也想到一个无敌的方案。打双盾啊！你怎么跟我想一块儿去了？我操！哎呀，要不这样，我帮你，过来了 Q3，对，我帮你们卡 Q3 去。
卡木，我们把它贴到墙上去，让 Q3动不了。 OK， 好的，好。啊！不要逼着我呀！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！霸你，盾牌猛击！啊！我视角黑了，我流血过多死亡了！啊！有人补刀，有人还补刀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来，怎么说？右勾拳，跟这个练就搏击打一下。大摆拳，一下，哎呀我操，两下，哎呀我操，两下，一寸长，一寸长，我去，这么牛逼！你知道怎么玩吗？这个哎，米洛怎么死了？米洛被我一刀给剁了，知道吗？一拳。来，下三路，是不是？来吧 ，Q3，这么勇猛来，Q3右手过来，先躲过了他的上秒拳，来看屁股右边打了一下，两下，看还有力再起身，我怎么打不到人啊？这个拳太小了，我操！击剑，啊，怎么能把我？不是，我去，为什么能丢武器啊？他这个跟我上次一样，好垃圾！你死不死啊？卡木，我已经要死了。看着你胸上，看胸上。你妈！直接把你削成肉块！我操！好死 Q3 漂亮，也得死哦！还戳菊花，你死定了 Q3。米洛，一招解决战斗行不行？好可爱吗？来吧，卡木，围剿卡木，来吧，专克卡木！我操！怎么就一条腿了？完了！我操了！这么牛逼啊！咱们两个缠起来互相伤害吗？我去！来！哎我操！我腿呢？卡木你得死了，卡木！我先死了，你别跑，卡木！死！你先过来！死了！带着！你们怎么还没死啊，罗驰米洛？你上半身架都没人，怎么还没死啊，罗驰米洛？